也许在小宝的视角里，有阳光的草场怎么看都比深邃的森林来得安全。另一种更大的可能是，冬天他们和年老师在林子里曾和出来觅食的老熊有过一次近距离的接触。这是鸭绕，曾经被这个老熊吃掉，上一季它把它吃掉，下一季还剩起，所以我们把它捡过来这里，要把它揪起来。今年老是不冷，老熊比较多一点，可能就是不冬眠了。我带它去放羊的时候碰过一次，那是狗在那里叫了，我去看一下到底是什么东西，是一只老熊。虽然老熊被成功驱逐，但留给小姑娘的心理阴影面积估计还是挺大。还好，哥哥一直在远处默默关照，小宝每一次的纠结，最终都能自我化解。我一看去这个你切过去俺看上俺那一个做萝卜的，又不说从俺那一个萝卜，俺连估计切技术是搞定俺给头，俺用个说，俺为所有女的路上，让俺提追噻，过俺的。春天的树林万物萌动，羊群不再依赖主人背干草过日子了。牧羊人有了更多的闲暇时光，可以去发现一些大地赐予他们的宝贝。它是春天4、5月份以后，它就头上长出来那个草一样的2根，它还是一条虫变出来的呢。这个不好找的虫草，这个是挖的时候要仔细，不然的话你挖出来你都晓不得。这里挖出来一个，这里。这个是新兴的虫草的虫子了，这个是，它还没死，它明年才变了，这个是，这个时候，大宝、小宝也不再紧跟觅食的羊群，他们更愿意在主人身边分享难得的抚摸。毕竟，等他们完全长大后，这样近距离的亲昵可能不会太多了。